趁机卡这个老外油啊。我认为我们国家是世界上最安全的国家之一。大家好，我是大树。金发碧眼的比基尼辣妹啊，在香港的浅水湾上晒太阳啊，人家晒得好好的，突然一群老色鬼抢滩登陆啊，强行拉着人家外国辣妹啊合照。合照的时候呢，还不忘了在人家的肩膀上卡卡油啊，结果呢就被当时沙滩上的一位游客啊给记录了下来，并放到了网上，瞬间呢就引起了香港朋友们的热议啊。那我们一起来看看这个视频。香港浅水湾海滩啊，这个大爷想找这个老外一起拍照啊，可以看得出这个大爷是趁机卡老外的油，老外有点不情愿。我们看下一个，又来一个，又旁边又来了一个大爷，又想趁机卡这个老外油啊，可以看得出老外也是。我看完这个视频后呢，我脑海中啊第一个想到的就是英国小粉红咆哮哥的经典独白 ：Stop touching her, you are not the same age, please do not touch her。我相信呢，很多朋友啊看完都觉得这是非礼啊，丢人，应该报警啊，但是没想到啊。小粉红看完这个事件的视角啊就完全不一样了啊。那这个小粉红说，就搭个肩而已。我记得有个采访节目啊，香港有个男主持人好几次都想碰人家外国女人的胸。我勒个，这明显就是玻璃心是吧。他的意思就是什么，这个凭什么香港人胸袭就可以啊，我们国人一坐啊就被区别对待呢啊，更何况这个大爷他只是搭个肩而已。这个黑的又被他们说成白的了，这个逻辑真的是不一般啊。还有这个小粉红说，怕不会港媒把锅甩到内地游客身上吧，咱们完全跟不上粉红的节奏啊。当初香港人不愿回归啊，小粉红一哭二闹三上吊啊，现在人香港人回归了啊，在这件事里他们又把香港人给划分出去了啊，所以香港回归了又怎样啊，在小粉红眼里啊那都是境外势力啊。还有这个重庆的一个网友说啊，看几个大爷的装扮啊，应该是内地游客啊，那人说了一个大实话，但是没想到啊却遭到小粉红的群斗。你哪看出来的，小日子或者韩国人 OK， 看你的装扮应该精神有问题，你头像自拍不错，见出真了你。这些粉红的评论啊真的是相当神奇啊，虽然是一堆文字啊，但是我却仿佛听到了一群狗的叫声啊。其实啊这个事儿啊已经过去有几天了啊，那我目前呢我还没有找到警方啊有没有对这个事件有相关的处理后续啊，但是呢我注意到评论区啊有人说这几个老色鬼啊已经被香港警察给逮捕了。这个网友说呢，已经证实了 SCMP 报道，三名内地河南省游客在浅水湾骚扰一名外籍女游客，有市民报警，警方到现场后呢就拘捕了三名游客，案件正在进一步审理中。说实在的啊，对这群老色鬼呢从始至终啊我就有一个疑问啊，那就是他们的老伴去哪里了啊，怎么可能让一群老头子结伴出来旅游呢？所以呢我就在想啊，这会不会是个公务团啊，那我觉得香港警方呢应该跟进啊，对这种游客应该教育教育啊，不然你怎么能体现香港是一个一国两制的民主公平的法治社会呢？那我记得啊，前几天我正好刷到这个甄子丹的一个两会采访视频啊，他重点呢就强调了啊，要讲好中国故事，要让国家呢更多的关注到香港电影啊，这样才能吸引外资啊。他甚至还重点提到了啊，中国是世界上最安全的国家之一。我向他们致敬，因为法治是一个很深入的学问。然后每个国家都必须要有一个很好的法治的制度啊、因为我的工作的原因呢，我在全世界很多很多的国家都去过，然后我认为我们国家是世界上最安全的国家之一。晚上两三点没事。那结合这几个老色鬼的所作所为啊，我想这非常影响香港形象啊，还有这个中国故事啊，你更别提是法治社会了，对不对？还有这个深夜安全哈、啊，咱说这个大白天啊都能兴风作浪啊，而且完全没有这个事件的后续跟进，你说你还想吸引外资啊，
人家一看去中国，动不动就当间谍给抓起来了啊！再不就是这种咸猪手不用接受法治社会的教育啊！所以你再怎么用电影讲好故事，在人家眼里看，那都是电影，不真实啊！今天这个视频内容呢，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了，我们下个视频见。